与狼共舞，龙马奔腾，狼牌特区，有请下一位男嘉宾。山楂树下，仙果上，多吃一点也不怕。Hello， 孟非老师好，陈明老师好，台上的24位女嘉宾好，我叫刘宇宁，今年28岁，来自山西太原。本嘉宾由更懂你的世纪佳缘网推荐，来选你的心动女生。男嘉宾在选择心动女生的同时，系统已经为他匹配出了智推女生。当他进入权力反转的时候，我们将公布智推女生参与恋爱选择。港容真的高，好吃不上火，爱之请回答。你的第一个问题，我希望能够和我的另一半一起放烟花。张一菲，是哪一种烟花？现在不是就是不让放烟花吗？虽然现在呢不让放烟花了，但是还是想着以后有机会能和另一半一起放烟花。这个事儿吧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。现在有些各个城市的规定不一样，大量的农村地区还是可以放的，农村是可以的，城市也有的可以，有的不可以。这个你得了解一下，你要找一个当地政府允许放的地方谈恋爱。是的。你最近一次看到浪漫的烟花是什么时候？是什么？忘了。我好像是电影上面看过。我最近一次看到一场盛大的烟花，是在日本东京湾，活动主办方跟我说，那个8点半钟，专门为孟老师放一场，准备了一场盛大的烟花，真的。8点半1分不差，我听到远处砰的一声巨响，烟花上去之后，我站在阳台上看，什么叫叹为观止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那一天国际奥委会主席罗格先生也住在那个酒店。这场烟花是为他放的。主办方碰巧那一天说：“哎，你去看啊。”没事，这事儿不说你也不知道嘛，反正就当给自己放的也行。但是你想，我知道了以后的感觉呢？7号。你好，男嘉宾，我想问，就是你重点是在放烟花，还是陪你看烟花的那个人呢？如果这2个去比较的话，我更加倾向于那个人。就是想跟另一半去做一些特别浪漫的事。对对，其中的话呢，就包括放烟花。这个其实我觉得2者都挺重要的，一个是和谁在一起，以及放出来烟花的效果。如果一束刚才我说的烟花射向天空，璀璨的繁星洒落在一地的时候，我再给你描述一下，一个砰掉下来了，好像预示着，好像预示着我们的爱情没有什么好结果。戴眼镜。男嘉宾你好，我跟你们说，有一个真的就可以在这里就可以放烟花的。看我啊，手举起来。对不起，打扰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这个烟花也很浪漫。第2个问题，我不希望我的另一半在我开车的时候瞎指挥。孙楠。哎，你好，男嘉宾。哎，你好。就是我想问一下，你那个瞎指挥那个瞎是什么意思？乱指挥还是？就这样说吧，我们开车的时候呢，总会遇到一些不文明的开车行为，比方说乱插道。但是呢，明明可以不让他插，但是有的时候出于安全考虑，我会就让他插了。对，让他让一个道嘛。但是有的时候呢，会觉得明明你可以过去的，你为什么不过去呢？然后这个时候会影响到一个心情，毕竟感觉出来嘛，安全第一。但是确实有一些，我经常在网上看到，有些男人会抱怨他们的女朋友、老婆开车的时候在旁边一直在那叨叨叨叨，烦得要命。好，
我得罪你们了吗？哎呀，这些大姐乐成这样，我是得罪你们了吗？我错了啊，我错了啊。之前有一个统计数据，婚后就是夫妻争吵高发排名第2的地方就是副驾驶座。哦，第1名的地方在哪里？床边。国外有一种我不知道哪个厂设计的这个副驾驶的安全带啊，安全带它不是这样的，它是在脑袋后边一个这样的，把这嘴给，可以让驾驶员安心驾驶，不受干扰。来看第1条片子。文武2个字，文是一条线，武是一个圆，一招一式皆有意，一笔一画诉春秋。3年每天4小时的练习，七星拳、小红拳、散打、擒拿，武术套路样样精通。练武的这些年让我变得更强。我是刘宇宁，曾经不顾家人的阻拦学习武术，一步步变强的路上，质疑和反对的声音也慢慢变小了。孔子说：“有文事者必有武备，文武兼修助全才。”我喜欢看书，我会把书中的内容理解透彻后，用生动通俗的描述，把原本枯燥无味的东西讲得有趣一点。在国外的读物中，我偏爱福尔摩斯，他教会我的更多的是观察。我喜欢看着来往的行人，猜测他们的职业与性格，通过观察总结自己的一些看法。比方说呢，几年前我们武馆来了一个人，他呢也自称自己学过很多年的武术，也认识很多的武术界的师傅们。在他侃侃而谈的时候，其实我观察到他连基本的格斗式他可能都没有站好。在书中我学到了很多说话做事的方法，我也想将书中所学传授给下一代。现在的我在太原一家教育机构担任口才老师，教小朋友们主持、讲故事和一些简单的思维逻辑。受到我看到一些书的一些影响，我多少带一点传统这方面的一个气息，但是呢，传统又不呆板，不会去盲目的去信。比方说呢，有的时候我们会说到一个网红景点特别火爆，但我也不会去完全去相信这样的一件事情，我也会向那些去过的朋友们去问一问，进行判断，用辩证的眼光看世界，不为谈资，为生活。在太原开了一个班，口才老师。你看，像这样的口才老师要到你们那个机构去，能开多少年薪？这个就不能用金钱来衡量了。怎么不能？就是不配有钱呗。不是不配有钱，是因为我说了不算。全世界最会说话的人。那不，那是在您身边的那一位。我也可以教主持是吧？他是教主持和口才。我觉得像他这个口才老师要到你们单位去的话，算合伙人了就。合伙人了。哎，对，这个可以有。我是有一段朗诵，还有一段武术，但是我想先来朗诵，因为到时候打完拳之后可能会气息不是特别好。OK， 可以。这段朗诵是高晓攀老师的《小先生》里面的一段。何为情爱？郎骑竹马来，绕床弄青梅。原以为这岁月会生成情谊，却不知这情谊因岁月而生成了嫌隙。你我两小，满心遗憾。春风对拂柳，相思对星辰。怎奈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无灵犀不可通啊！何为情爱？一日三餐，晨暮日长，良辰美景，娶你为妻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来文的来完了，来武的吧。
朗诵的基本功还是很好的啊。好啊，而且会后面这一段对你教小朋友也有很大的帮助。也会有。不听话就给他来一套，他们就很乖了啊。 23号，男嘉宾你好，我看您这么喜欢武术的话，想问问您有没有很喜欢的武侠小说，包括里面的人物呀？喜欢金庸的我也《射雕英雄传》《神雕侠侣》。于老师，哦，我喜欢郭靖，我觉得很有义气，而且不怕恶势力。那些个老大们都不怕什么恶势力。 柯镇恶都不怕恶势力，他们评价柯大侠是，吹牛没输过，打架没赢过。你们要杀就杀了。肯定不怕恶势力，正恶，你名字起的。金庸小说里边你喜欢哪一个女性角色呢？其实像小龙女那种，我觉得会挺好。啊，姑姑是吧？不食人间烟火。其实就是喜欢她那种风格、那种性格。 陈明老师喜欢里边谁啊？杨过。哦，啊，不是，我说的是女的。没事，说这个你媳妇儿不会说什么的。我要是别的我都不敢问她。就金庸里边女的，你喜欢一个有什么关系？我就是小龙女，他刚才说小龙女，我表示很一致，因为我男主人公比较喜欢杨过嘛。像你和你老婆就是这样。对，岁数也差着一点。不敢如此自比，但毕竟也娶了师傅啊，还是可以的。你比起杨过来就是多了条胳膊。这也不是你的什么毛病啊。哎，你说去了一些网红景点，去了之后看到的东西那种破灭感，你能举几个例子给我们听一听吗？大屏出了这个照片，这是国外的一个照片吧？对，这个是国外的巴厘岛，然后。 因为我们去看的时候呢，总会看到像这样的一个场景，就是前面看的时候呢特别的好，但是到后面一看的时候，其实和我们想象中还是有一些距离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对，买家秀跟卖家秀，就是卸妆前、卸妆后。所以我觉得去旅游的时候吧，心情特别的很重要，玩得开心最重要。6号。 男嘉宾你好，天空之门那个地方我去过，然后是跟我前男友一起去的。当时去的时候就特别热的天气嘛，然后也坐了很长时间车，然后我们就历尽千辛万苦去到那个地方之后，我前男友说太热了，你自己下去拍吧，我就不去了。What？ 就是我想问一下，你平时出去旅游的话，会喜欢帮你女朋友拍照吗？喜欢啊。 我觉得把一个美好的事儿拍下来，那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事儿。以后回想起来看一看呀，哎，想一想我们以前去过哪里，感觉特别的美好，所以我会去给女朋友去拍照片。2个人在出去旅行之前一定要多沟通，想去什么地方要达成一致，不要说这个地方你感兴趣，我不感兴趣就麻烦了。好，看下一条。 年少时的我总感觉一牵手就是一辈子，所以不敢轻易开始一段感情。直到我大学快毕业的时候，才鼓起勇气向我喜欢的一个女生表白。她是我的大学同学，我一直觉得她对我也是有好感的。她经常开玩笑说：“你要是我男朋友就好了。”那时候的我没谈过恋爱，就信以为真的把这种暗示当成了她对我的好感，于是就很直接的跟她表白了。可是。 被发了好人卡，现在想来，当时的表白可能是有一点唐突，吓到他了。表白失败后的这1年里，我没有再打扰过他。直到有一天，我觉得这段感情我放下了，我们还可以做朋友，于是我们又恢复了联系。慢慢的，在我们的相处过程当中，我们都觉得很开心。这一次没有表白，我们自然而然的在一起了。 在一起后，慢慢的发现我们的性格还是不太合适。他经常会在我面前抱怨，而我并不只是希望成为他情绪的垃圾桶，于是便结束了这段感情。后来一次偶然的机会，朋友让我陪一个来山西旅游的女生到处逛逛。我穿着很随意，而她也不是我喜欢那种类型，所以第一眼我们谁都没看上对方。 但是在相处的那几天中，我们发现彼此有很多的共同点。我那时候觉得，心灵的契合或许比第一印象更重要。慢慢的，我们互相产生了好感，就在一起了。
可是异地恋的我们距离太远了，而他可能更喜欢商务类型的男生。我也曾经尝试为他改变，可是短暂的迁就并不是长久之计。我们选择淡出了彼此的生活，也就和平分手了。希望未来能碰到一个可以互相鼓励、共同进步的坚定选择的女生。刚才他说的，生活中啊，男女之间经常会有一些有好感，但是不太敢说出来，万一被拒绝呢？有的时候就半开玩笑似的那种，知道吧？林美霞，就你第一段他给你表白的时候，就是我觉得在正常情况下，女生说那个问题，肯定想让他做自己男朋友，然后但是你给他表白，他又拒绝了，我就很好奇。因为当时他跟我说这些话的时候呢，是在一个食堂。然后吃饭的时候呢，他正好看到我和我的朋友，然后我们一块儿，然后他就跟我说了这些话。当时他说完这句话之后，我是心里面感觉，哎，这个事儿我记住了。后来1年之后，然后我才去跟他去表白的。那你肯定不行啊！他当时是想让你做他男朋友，但是你当时没有表态，过了1年之后你再跟他表达，那他可能会移情别恋了，或者是有其他事情了呀。这个刚才这个话呀，你要是我男朋友就好了。这么一句话，在不同性格的人嘴里，在不同的语境下，会给人真的不同的感受。我经常还听到有人怕被人误会，就会选择愚人节那天去表白。有听过这个吧？愚人节表白。哎，我想问一下大家，你们如果听到愚人节那天有个男生跟你表白，你会是什么感受？6号。我会就是有点不理解吧，然后可能会不太开心，因为我觉得就是，除了这一天哪天都可以，就是说答不答应是2回事情，就是说表示你的真诚度。许若彤，我会生气吧，因为第一个就是觉得你在开玩笑，你没有认真的对待；还有个对女生来说，就可能是我其实已经向你表示我对你有好感，但是就是你不敢呀，然后就害怕什么，我觉得你也会对我不是很那么的坚定的喜欢，你就害怕我拒绝你。来21号。我跟他们的想法不太一样，因为我能理解你在愚人节表白，因为我们内心其实都还是个胆小鬼，我还是害怕我在没有看清楚你到底喜不喜欢我的前提下，我对你说我喜欢你，然后导致我们之后的关系变得很尴尬。陈明老师，以你这么高的情商，有一个女生你也并不讨厌她，印象也不错，你是单身的状态下，那个女孩在愚人节那天跟你表白了。你会怎么回应？前提是你对他印象也挺好的。我实话说吧，我觉得我可以理解，如果我是单身的状态，我还蛮可以理解他的那种带有一点点怯懦的勇敢。关键还是在我对他到底有多喜欢。刚才前面所有的女生都说，这我看不起他，我觉得特别没勇气。如果是彭于晏呢？4月1号给大伙儿发一个表白，他马上说就对我巧了，哎，我也喜欢你。然后彭于晏说：“哎呀，我是愚人节了。”你就说：“哎呀，我也是愚人节了。”然后就把这事儿拉过去了。其实关键还是自己这方的度。他们其实前面说的是那种不太有感觉的男孩。其实我倾向于陈明的看法。当然，你们刚才那么说，其实也没有毛病。如果2个人真的彼此印象都比较好的情况下，他选择那一天的时候，其实那一点点怯懦当中包含着谨慎，包含着慎重。怕被拒绝受到伤害，这一点也有可理解的成分，对吧？